我们今天就来说一种既能治咳嗽还能治皮肤溃疡的野草，这种草就是车前草。车前草适应性强，在山间田野、路旁河边随处可见。车前草耐寒耐旱，是农村最常见的草药。车前草入药的部分就是全株草，具有祛痰、镇咳、平喘等作用。车前草是利水湿疹的中药，主治小便不利、淋滞带下、水胀肿满、痰热喘渴。车前叶不仅有显著的利尿作用，而且具有明显的祛痰、抗菌、降压效果。它能作用于呼吸中枢，有很强的止咳能力，能增进气管、支气管粘液的分泌，而有祛痰的作用。如果有感冒咳嗽的人，可以将车前草洗干净，和小米、姜等佐料一起放入适量的水，煮成粥，早晨起床持续5到7天，对清热、治疗咳嗽、多痰等症状有奇效。如果皮肤溃烂的话，还可以将车前草的叶子捣烂，敷在皮肤溃烂的伤口处，坚持一段时间后，溃烂的部分将会慢慢的痊愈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击订阅，关注我们吧。